判断保温棉是否 OK 的小方法。现在的我在多伦多一个 condo 的高层，现在看到下面的房子上面都覆盖着雪，然后有些呢，看，有些呢就没有雪，有些呢雪就很厚，这些。有这些都没有雪，有些呢雪呢有一半还。这些，为什么这样呢？就是因为保温棉的事儿。这些保温棉老旧和不足，都会产生这种状态。雪比较厚的，比如这间，这个保温棉就比较足，它两边呢都不行了，这两房子。所以呢，想查看自己家的保温棉是否 OK。还需不需要这个重新喷的话，从冬天下雪就能看出来，这是在外面就可以看出来的。你看那些，这两个好像是餐厅，感觉没有保温棉。看那些 townhouse 那个尖顶那儿，有的地儿不足了，只是，这就是区分保温棉是否 OK 不 OK 的一个从外边看的一个小的技巧，小的方法。就这样 ，OK。